真的好累，真的想睡，怕控制不住情绪崩溃。电话你不接，短信不回，我的喜怒你无所谓。真的难过，真的想醉，真不想为谁深夜流泪。大家看一下啊，本田锁片修好之后呢，装不到位啊，装不到位是什么故障啊？就这个啊，看到里面那个缺口了没有？这个，这个缺口，看到这里，这个缺口，它是顶住这个位置的啊，放不进去，这个缺口要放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啊。它有一个配合的，就是这个电机啊，这个位置往回移，让这个转得动了就可以。不修复的话，这个是转不动的。你稍微搞点别动，搞成尖尖。这个地方有一个啊，要给它按下去。